我是德普乐，你们有我的表情包吗？德普乐的表情怎么这么惊恐？因为今天要把德普乐放到微波炉里，看一下它的变异形态，取掉德普乐的耳朵，还有它头上的角。我们来把德普乐放到微波炉里，试一下时间。普乐在微波炉里旋转，时间到了，打开微波炉，我们来看一下德普乐变异后的样子。是德普乐变异后的第一阶段。设定一下微波炉的时间，看一下德普乐变异后的第二阶段。时间到，打开微波炉。这个就是德普乐变异后第二阶段的样子。普乐在微波炉里被热化了。你们还想看哪个人物被送进微波炉呢？记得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哦。